果你已经打鼾了，我们是牙科医生嘛，我们就可以跟你做一个止鼾的牙套，下颚前移口内装置，它的全名。Mandibular Advancement Device，OK，就是说把我们的下颚往前移，在嘴巴里面的一个装置，它呢就是一种睡眠的时候佩戴的，就是客制化的，就是 customized 的，你需要来印模型，然后呢把这个模型寄到技工所，然后它可以做些什么呢？它可以把那个下颚呢放在一个比较前面一点点的位置，当我们把那个下颚往前在一个位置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打开我们的上呼吸道，减少打鼾和睡眠中止症的发生。然后我们也是根据个人的那个muscle 那个肌肉的那个平衡度，然后伸缩度来调整。因为有些人可能他的那个咬肌特别的紧，如果你把它推前的话，它可能会脸颊会酸，所以这些呢我们都需要个别的检查。OK， 所以相较于现成的产品，就是你在 online 买的东西，它的治疗效果和安全性更有保障。睡眠牙医师能帮什么忙呢？就是我们能改善打鼾，所以我们会观察你的口腔的空间，你的舌头的位置，你的下巴的结构，还有呢你的呼吸道的状况。然后成人的治疗选择，就是我们通常我们会跟你做这个客制化的止鼾牙套，就是把下颚往前移，然后也看一下你是不是真的是肥胖，是不是要调节一下你的生活习惯，或者是你真的是吃不对呢，抽烟呢，这些 OK， 这些我们都要调整一下你的生活习惯，或者是你是迟睡的人 OK。 在儿童方面呢，我们可以做的就是我们要给你一个口呼吸的评估。如果你家里有小朋友是有这样的问题的话，我们会给你口呼吸的评估，我们给你一个发育的评估，然后呢可能我们会需要你做一个早期的矫正治疗。当然是平常大家提到矫正是不是我要我的孩子绑牙，其实不是绑牙，就是说你需要一些早期的治疗，可能看一下你的牙床是不是够大，或者是你的上颚是不是太窄，影响到你的小朋友的呼吸 OK。 所以呢我们都会跟一些耳鼻喉科、睡眠医科合作 OK。 所以睡眠障碍的治疗不是只有开刀或者是戴呼吸器，所以大家呢放心，一定有办法，一定有一种方式是可以帮助你去治疗这个打鼾。